Hello， 大家好，我是乔老师，又到了乔老师的模型开箱时间了。那今天乔老师要跟大家分享什么呢？没错，今天就要跟大家分享这个独角兽三号机凤凰。但是在我眼前，这是 PG 版本，大家都看过了，对不对？我现在来把它缩小了。没错，今天我们就要分享的是 MG 版本的独角兽三号机凤凰。大家一定觉得凤凰好像在2014年就出过啦，有什么稀奇的？今天要介绍的是全新版本，来自 PB 的 Narrative 版本独角兽三号机凤凰。它在第一次出现的时候，就是在2014年的 Gundam from Tokyo 动G的原型剧场里面。还记得乔老师那个时候去参加 GBWC 吧，就有机会在参观那个巨型的剧场里面出现两架非常令人惊艳的机体。第一架就是戴秀版本的八屋，那再来最令人惊艳的就是那个凤凰了。它其实没有出现到完全的样貌，它就是一个剪影，然后从宇宙殖民地吧，能划过，划破那幽暗的宇宙星空啊。可是，在那个时候还不是最完整的形态，直到了今年初啊，发布了Gundam NT 回归到 UC 本传的影片，故事就发生在0097，也就是独角兽Gundam 0096的后一年。独角兽跟爆伤女妖已经没有参加任何战役，已经完全封印了。主角一个罗桑会，他设计一个全新的机体，就是由这个机体来追捕这个不死鸟凤凰。首先跟大家介绍新旧版本的 MG 凤凰啊，它的差异化到底在哪里？我们可以看到最明显的就是它外观电镀的配色啦。旧版2014年版本的这个外观，它是镀的这种比较淡色的金色，而且我从这边可以看到它的塑胶原色啊，是使用白色做基底。那新版的这个 MG 的凤凰，塑胶原色是用黑色当基底，所以相对应的，它发射出来的金色效果就会更好。这个新的版本的凤凰啊，它的金啊，就使用了之前热卖商品的金，热卖商品 PG 凤凰的金色啦，你看，可以看到，完全是一模一样的金色。你没有空间，预算有限的情况下，你也可以收藏跟 PG 版本相同的这种华丽金 MG 凤凰。第二个不一样的地方就是，有没有发现现在在独角兽模式，它基本身高是没有变的，可是，在盾牌连接处，你会发现很明显的差距。新版的凤凰，它的盾牌明显高了将近5公分。它就是它在这个连接盾牌连接处的这个转换零件已经有做了不同的进化。好，我们是呈现两个模式，它这就是你一个盒组里面可以组出两个模式，而不是你买一盒里面有两只哦，不要搞错。那你可以看到，配合这个独角兽凤凰这个完整形态，后面多了这两个尾巴，是不是看起来更有耀动感？对哦，它这样 PG 又会再出一只，天啊！贱哦 ！PG 凤凰当时还创下钢弹模型史上最贵的单价，要10000多块哦，在当时的售价。从那个时候到现在，大概有持续再版，可是那个数量都是秒杀，都是秒杀级的。所以你那个时候有收 PG 凤凰，还是你收不起 PG 凤凰的？最 MG 凤凰就是你最好的选择。那这个商品要怎么订购呢？这个商品它只限定在万代官方的 Premier 版代线上商店订购，要点下下方网址赶快抢购，加入 PP Line 最新模型玩具消息，抢先收到。喜欢 NG 版凤凰的朋友赶快抢购，以免数量不足，到时候到实体店买到人家更贵的价格就来不及了。那乔老师的模型开箱，下次见咯，拜拜。